给大家分享一个前期处理烂局的小技巧。很多时候发牌员给到我们的起手质量是不足以支持我们走出连胜的。一费的超模天选也都悉数削弱，像之前的安妮、凯南这种抓到就能连胜，甚至能用到4阶段，现在也都泯然众人。那么就过渡而言，一费天选性价比就非常低了。这里有装备的迪斯科天选娜美、宝石，有羊刀的金克斯，以及飞机的天选是现在仅存的几个前后排过渡比较强势的一费天选了。刚才说到，现在选择一费天选性价比逐渐变低，一方面它难以带来连胜，另一方面它让你付出了刷新高费天选的机会成本。当人口到达4级时，如果你没有选择天选，那么牌库将有20%的概率刷出2费天选。假如我们2-1不选择 F 等级，那么将会在2-3这一个回合开始获得这个概率。整个2阶段，如果你都没有选择 F 等级以及选择天选，那么你将会在2-3、2-5、2-6、2-7这4个回合有20%的概率刷到2费天选。连续4个回合不出2费天选的概率是0.8的4次方即0.41。那么这是你从2-2开始放弃使用一费天选的第一层好处，比别人有更多的机会获得2费天选，并围绕此2费天选组建连胜过渡阵容，相当于手动给自己洗了一次起手牌。当然，2-1回合是可以抓任意一费天选换怪的。第二层好处是，只要不 F 人口，经济就会变好，也更容易走出连败，有助于早期经济积累。那么什么时候需要这么做呢？正如我开始提到的，这是处理烂局用的。假如给你了飞机天选加3超粉开局，很容易能打出连胜，就不要浪费了发牌员的一番好意，多观察对比场上的对手和你的质量，预测前期可能的胜负关系，再确定你的胜负策略。盲目连败开局可能会让你变得越来越菜。那么为什么以往赛季的连败很难玩，但是这个赛季可行了呢？首先是天选系统，它让你在想要启动的时候提供一些保底质量。这里罗列的几乎所有2费天选，在有一定装备时用来打工的强度都不低。以往要终止连败就需要一波大搜启动，在低人口搜牌基本也就限定了低费阵容。其次 ，S10 赛季的2阶段掉血变少，这使得2阶段连败的风险降低，收益相对变高。综合这2点，即便2阶段全连败，也不再会等同于把上8上9玩高费卡的可能性完全否掉了。关于2阶段的小处理，我补充几点心得。首先是活跃的思考这把赌低费的可能性，毕竟连败诞生以来，与之配合最多的就是赌狗玩法。像这个版本还可以的武器芬尼、纳尔、塞纳，我都会在不卡利息的情况下有意留之。如果有2张加装备合适，配合天选就是从5张开始低，这种起手对很多赌狗阵容算胡牌了。而你只要刻意留，时有6-7都能凑出胡牌的对子。第二点就是留超粉牌，如果你抱着等高费天选慢启动后再转连胜过渡的想法，那你最好留下每一张超粉牌。3超粉加高费过渡天选能让你在3阶段稳住血量，这种搭配的性价比远超其他的前后排组合。第3点是不用刻意控制胜负关系，除非你4连败马上5连败进野。2阶段只要你没有胡乱 F 人口，即便是1胜1负，经济也会好，所以我更建议上一些能换怪的质量，胜负随缘。如果刻意走出连败，那么很多时候是留不下合适的赌狗阵容基础或者是超粉牌的，那么可能让你在3阶段付出比这点连败经济更多的代价。第4是2-7打野时，如果还没有合适的高费打工天选，考虑挂朋克羁绊，下一波1块钱换天选。如果3-1还没有合适的天选，参考 Broccoli 的做法，他会不计利息的在这一回合升6，以保证最晚在3-2时拿到2费甚至3费天选。最后是铲子，如果2阶段选秀拿到了铲子，就可以考虑直接走真实伤害搭万物的阵容，吃分治愈率比常规运营阵容高很多，算是隐藏的小福利了。感谢观看，我们下期再见。